在北大有这样一群人见人爱的小家伙，他们性格各异，憨态可掬，有的初来乍到，还在熟悉尚且陌生的环境，有的盘踞燕园10余年，迎来又送走一批又一批北大学子，比许多人还要更熟悉这个地方。他们是燕园猫猫，和老师同学们一起默默守护着这个园子，见证彼此1年1岁的成长。大家想要了解北大猫猫的信息，可以查看北大猫咪图鉴小程序，它极其人性化的设计备受校内外人士关注。就让一位同学先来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吧。北大猫咪图鉴是由几位前辈一起制作设立的，里面每只猫有自己的名字，也有不同的状态，比如在校、毕业、休学，甚至回到了喵星。里面囊括了每只猫猫的毛色、性格、健康和绝育状况等，以及和不同猫猫的关系，进行了一些有趣味的活泼的介绍。图鉴内还配备了该猫的叫声，以及和猫咪相处在一起需要注意的相关事项，比如喂食、疾病、撸猫等注意事项。其实，流浪猫的生活并非我们所见的般美好。许多猫咪或病逝，或失踪，或被狗咬死，生命脆弱又短暂。就像一则猫咪赋告中说的那样，流浪从来都不是最好的生活，燕园也不是流浪猫的天堂。对流浪的它们而言，即使是安度晚年这样小小的愿望，也显得那样奢侈。对于流浪猫，对于动物，我们所做的、能做的，依然太少太少。人类总觉得是自己在付出时间和精力去照顾猫，但猫何尝不是将全部的信任托付于我们，治愈我们或疲累或低沉的日子。我们感谢爱猫护猫的同学，也感谢这些出现在我们的生命里，哪怕只有1瞬的猫猫。